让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话，记载在旧约圣经诗篇57篇1节到11节。神啊，求你怜悯我，怜悯我，因为我的心投靠你。我要投靠在你翅膀的荫下，等到灾害过去。我要求告至高的神，就是为我成全诸事的神。那要吞灭我的人辱骂我的时候，神从天上必施恩救我，也必向我发出慈爱和诚实。我的性命在狮子中间，我躺卧在性如烈火的世人当中。他们的牙齿是枪剑，他们的舌头是快刀。神啊，愿你崇高过于诸天，愿你荣耀高过全地。他们为我的脚设下网罗，压制我的心。他们在我面前挖了坑，自己反掉在其中。神啊，我心坚定，我心坚定。我要唱诗，我要歌颂。我的灵啊，你当醒起；琴瑟啊，你们当醒起。我自己要及早醒起。主啊，我要在万民中称谢你，在列邦中歌颂你，因为你的慈爱高及诸天，你的诚实达到穹苍。神啊，愿你崇高过于诸天，愿你的荣耀高过全地。以上。现在我们请本堂郑牧师来讲道。今天郑牧师讲的题目是《情侣香炉》的第2讲，情的祷告。情的祷告。我们同心来祷告。慈悲的阿爸父神，我们感谢你带领我们平安经过一个礼拜，也感谢在主日的时候，我们再次有福气能够来敬拜你。我们祈求神，你赏赐我们都有谦卑、敬虔、顺服的心，要领受你的话语。也赏赐我们有属灵的智慧，开我们的心门、心眼，让我们能够明白。我们这样祷告，奉告主耶稣的名，阿们。大家平安。我们在9月16号的时候，我们曾经用了另外一个主题要讲，就是情以香炉的这个主题。那上次我们是讲到情以金香炉的侍奉，因为我们的问题乃是在盼望我们能够去想到。对不起，我刚刚遥控器，对不起。这时候我们不知道有没有想过，说我们在天上的敬拜到底是如何呢？我们非常熟悉我们在地上的这敬拜，因为我们每个礼拜都到礼拜堂来，我们大概很知道我们的程序。我们经由宣召，有间奏宣召，然后就开始我们有读经，我们有唱诗，我们也有这个这种种，包括进入到是预备心，然后进入到领受，领受之后，我们还有一些后面的这些领受后之后的回应，比如说我们有报告、奉献，这些都是。那在天上的敬拜到底是如何呢？我们有没有想过这样子的问题？那时候，当我们要站在主的面前的时候，我们要怎样子？是用我们地面这样的方式去那边敬拜呢，还是怎样？还有我们的祷告，其实就是敬拜中间的一部分，敬拜也是祷告中间的意义也是一样，只不过用的方式不太一样了，因为你面对的都是神。所以在上次的时候，我们有用那个使徒约翰他所写的启示录里面来告诉我们，因为启示录呢是约翰所写的，他说有一天他就在异象中间，他看见有一个声音叫他说：“你上来吧。”上到天上去的时候，他就看到在天上的一个景象。这景象乃是有一个宝座在那个地方，围在宝座的旁边呢有4活物，还有24个长老。我们也解释过，这4活物是什么？他写的是一个看起来像狮子，看起来像牛犊，看起来像人，看起来像是老鹰、飞鹰这情形。我们也做过解释来讲，这实际上其实是代表着所有的被造物，因为狮子呢就是这些野兽的部分，而这些牛犊呢就是家畜的部分，然后这人呢就是我们人，那飞鹰那部分呢，鹰的话就是鸟类的部分，所以代表的所有是被造物的这些活物动物，就叫做4活物，再加上24个长老，我们也稍微解释一下
而是有可能它的意思是代表前面的它是12加12，前面的12呢是代表的12个支派，也就是上帝的选民，这些以色列人在起初就被选民来要将神的福音传过所有的世上所有人，其他人知道的。那后面的12呢，就是耶稣所选派的12个使徒呢，透过他们去传扬福音。那透过这些传扬福音而来信靠主耶稣的人，这是这12个使徒所代表的。也就是代表一个是起先就被选召当作上帝的选民，加上后面我们又愿意来成为上帝的选民的人，这些加起来全部都在宝座前在那边敬拜，再加上千千万万的天使以及所有的被造物。约翰告诉我们，他到天上去的时候，他看到天上的敬拜乃是这样的景象。接着呢，接着那个坐在宝座上的呢，手上拿着一个书卷，而这个书卷呢是有7个印章封在上面，必须一一的打开才可以，但是没有人能够打开，所以约翰看到这情形他就大哭了。这时候有一个长老就告诉他，没有关系，有一位人能够的，就是那时候就被杀的羔羊就出现了，也就是耶稣基督就出现了。那时候再这样子一一的打开，但是我们那一部呢，我们没有去讲到。但当这个被杀的羔羊出现的时候，这些所有的人，这24个长老，所有的万物通通俯伏敬拜。而那时候的这24个长老，他们手中就拿着琴跟金香炉，在那个地方敬拜。那时候我们也做了解释，说原来这个琴跟金香炉所代表的琴，乃是一种颂赞式的一种敬拜跟祷告，而金香炉里面所带的这个香，这上起来的这个烟呢，就代表了众圣徒他们的祷告，也就是祈求式的祷告。原来在天上里面的敬拜是这样，我不知道我们每次来敬拜的时候，或是每次自己在家里面自己在灵修的敬拜的时候，你能不能用这种景象想象在你的脑海中间？你在敬拜不是看到我们这种景象，也是不是看到谁在你的面前讲，而是看到在宝座上有一个被杀的羔羊，宝座上就是上帝的跟这个被杀者的羔羊在那，而所有的被造物通通俯伏敬拜在那个地方，他们所用的是琴跟香炉的方式。我们盼望在我们每次在敬拜的时候，我们都有这样子的能够想象这样子，我相信你就能够进入更深层、更虔诚的这种境界里面去。所以我们盼望是在这经过，我们希望有4个礼拜呢，谈有关这方面的。第一个呢，我们在9月16号就已经谈过琴与香炉的侍奉，我们做了大致上这样子的解释，代表着所有的这种敬拜跟祷告中间，其实是有颂赞式的跟祈求式，而且是多方的，而且是一种不停的这种敬拜的。然后我们盼望是在下面还有2次呢，我们会讲到，今天我们要讲到琴的祷告是什么，接着是讲到金香炉的祷告，然后进到它是一个交响的祷告，是2个互相合在一起的这种祷告。所以我们今天要讲琴的祷告，琴到底是什么？我们讲到琴，我们第一个想到大家想到钢琴，或是我们能够想象到的东西的琴。其实琴这个原文里面呢，在英文里面翻译成它是 harp， 就是竖琴。我们可以想象那种竖琴是在欧洲里面，好像很多弦，然后有人是这样子弹的那种方式。我们大概小时候在上主日学的时候，常常看到说有一张图画，都会老师拿图画顺便讲说大卫他是怎样子弹琴，他是一个很喜欢音乐的人，他做了这么多的诗篇，就是教给人家去弹琴，他自己也会弹琴，所以他才做那样子美好的诗出来。那里面讲是哪一种比较小型的竖琴，是这种形状，然后很多弦在，然后这样弹之后，它就有音乐出来。原来这个琴在那时候是这个意思在，因为这是在创世纪的时候就已经有人创造出来的。在创世纪第4章的第21节，那个地方有告诉我们，他说亚巴的兄弟名叫犹巴，他是一切弹琴吹箫之人的祖师，他那时候就创造出来。那我再去查它里面呢，其实这个字有用 harp， 也有用 lyre， 有这2个字。那 lyre 它是讲说古希腊里面所用的7弦的竖琴，也规定这只有7个弦而已，好像就现在我们的音符里面哆来咪到这个
一样的这种哆到西的这个七个音一样。而在另外一个说明又讲到说，原来琴它所代表是都是用丝弦所做的乐器。所有丝弦所做的乐器，我们在中文里面都翻译它成为是什么琴？就是钢琴啊，还是什么竖琴啊、小提琴啊，这些都是。那我突然就想到，风琴到底算不算？因为风琴里面应该没有丝弦才对，它是用弹片的方式来这样，或者是我不太了解。但是呢，原来琴的意思就是这样，所有用弦所做成的这些东西就叫琴。而这个琴呢，在创世纪的时候，很早以前就已经有人发明了。而从那时候一直流传到，甚至在天上的时候也在用了。所以在启书里面呢，在启书14章第1节到第3节讲到，约翰在天上所看到宝座上那些羔羊的时候，他在颂赞他的时候，都是这样用琴的声音，也在有琴有在做这个伴奏。我们看到这个琴从创世纪被创造之后呢，开始在所有的敬拜的场合呢都出现过。我们看到大卫他在历代志上25章的时候，他讲到他如何将他没有办法来为上帝来建造圣殿，但是他总可以安排在会幕里面如何来敬拜。从那时候他就开始用这利未人如何把它组织起来，把它分成是24班，然后总有280班，把它分成24班，日夜不停，没有停过的，把它这样一直在赞美，用琴弹琴唱歌来赞美。甚至包括他把约柜迎到耶路撒冷的时候也是这样，都是用很多的琴，用这些声音整个在那边赞美的。我们看到用琴、用音乐来敬拜颂赞神的时候，其实有它特别的果效在。我们看有几个地方的记载，一个是在列王记下3章14节到15节，因为我们最近在看这个每日研经释义，其实这一段我们已经看过了。那这样告诉我们一个故事。说这个摩亚王呢，他在这个亚哈王死掉之后，他就不再屈服在以色列王之下，他就背叛了以色列。以色列王呢就很生气，他就找了犹大王跟以东王这3个王呢，就带着兵准备要去攻打摩亚王。他们经过7天的这种行军之后呢，他们面临一个问题，没有水。他没有水怎么办呢？他们讲说，这不是附近不是有一个神人吗？以利沙。他们就这个3个王亲自去找以利沙，盼望以利沙能够求神来帮助他们。以利沙告诉以色列王说：“我跟你自己去求你的王吧，因为那时候的以色列国根本不是已经是远离神很远的地方。但是经过犹大王出来讲面，他在讲说：我看在犹大王的情面上。”我愿意来求问神。那时候他不是马上就祷告，他讲说：“你去找一个会弹琴的人来弹琴。”很奇怪，他要问神的事情，为什么找一个弹琴？圣经上记载说，当那个人弹琴的时候，灵就讲，神的灵就降临在以利沙身上。以利沙就告诉他们说：“你要在这个满山满谷的地方去挖很多个沟，然后。”神就会将这个水赏赐给你。果然到第2天早上的时候呢，有来了一阵的大水，这些水退去的时候呢，所有的沟里面就存满了水，所以他们每个人都有水可以喝了。这是记载在列王记下3章14节到15节。当一个先知他要跟神来灵通的时候，他怎么去通呢？这边以利沙是利用是说，请一个弹琴的来，在弹琴的时候，神的灵就降临在身上。我就在想说，这个琴是什么？原来它就代表着一种音乐。我们常常在现在的医学也告诉我们说，音乐可以抚慰人的心，可以安慰人，可以人家可以激发的。你随着音乐里面呢，你会看到我们人的情绪就跟着在那边动。当这个音乐是非常激动、非常那一种所谓的现代音乐的时候，你看大家就开始跳舞，就疯狂的样子。但是这个音乐是非常安详的样子，你就觉得大家就坐在那个地方，你整个原来很激动的情绪，你就安抚了下来。音乐可以影响了我们的情绪在敬拜中间的音乐，像我们在敬拜赞美的时候，我们叫它是敬拜赞美，其实它的名字应该叫做赞美敬拜。我们习惯讲敬拜赞美，
真实的原因叫赞美敬拜，也就是它是属于敬拜中的一种方式。用什么方式？用赞美的方式来敬拜。我们也用祷告的来敬拜，也用静默的方式来敬拜。但是他这次用唱歌方式，就是在赞美敬拜。他赞美敬拜的样子，在一开始我们在礼拜的时候做赞美敬拜做什么？也就是希望透过这个诗歌，能够让我们进入到敬拜的那种情境上。所以你要是注意，我们在他们赞美敬拜他们所唱的歌里面，通常都是3种歌。第一个歌是宣召的歌，让大家到神的面前来。第二个呢，我们是赞美的歌。第三呢，就到敬拜的歌。从呼召来，然后到一个嗨的地方，然后再进到一个安稳的地方，里面准备要进入敬拜。音乐就是我们带来的这样子的功效。看在以利沙的时候，他也是用这样的情形，不只是在以利沙，在扫罗王的时候呢，圣经在撒母耳记上16章23节讲说，当扫罗王从神那里来的恶魔临到扫罗王身上的时候，大卫就拿琴用手而弹，扫罗便舒畅爽快，恶魔离了他。当这些琴弹下去的时候，原来他是非常的烦躁不安的时候，但就平安的整个就停下来了。我们看到琴，它有安慰、有安抚、有激发的功能在。我们看到大卫呢，他是做了很多个诗篇，所以他显然他是一个非常善于弹琴唱歌赞美上帝的。他在诗篇108篇的第1节到第2节里面，他这样讲：神啊，我心坚定，我口要唱诗歌颂，琴瑟啊，你们当兴起，我自己要及早兴起。你们有发现到这个歌词，这诗篇所讲的非常的熟悉，因为刚才赞美敬拜里面就唱这一首歌了。第一首歌就是唱到这一个：我心坚定，我口要唱诗歌颂，我灵啊，琴瑟啊，你们要当兴起，我自己要及早兴起。这是大卫所写的，他将他的整个的心意里面来告诉我们，他能够这样。今天我们所看这个经文呢，诗篇57篇的时候呢，更是一个他典型的这种典范。你们注意看圣经里面有讲到说，这个诗篇57篇写的时候，乃是根据撒母耳上第24章1至22节发生的事情之后，保罗所写的。撒母耳记上24章1至22节是写什么？乃是写着说，当扫罗王一直在追杀大卫的时候，大卫就到处逃窜，那到处都有扫罗王的眼目在，他躲到哪里去呢？又这么多人跟随他，怎么躲呢？所以这是很困难的，所以他常常要躲到山洞里面去。有一次他躲到山洞里面去，而扫罗王刚好就进到那个山洞里面呢，要方便，就是要方便，所以呢，刚好呢，他们躲在那里面，但是他只在比较外面一点的时候，这个时候呢，他等于是说手上都没有武器在的时候，大卫的这些跟从的就跟大卫讲说，神已经将扫罗王交在你的手中了，你就是可以杀死他。但是大卫不敢，他说扫罗王是神所膏立的，所以他只是把他的衣服的这个角落把它割一块下来，扫罗王完全没有感觉到。等到扫罗王出去在外面的时候，大卫才出来在山上跟他讲，跟呼喊他，请他看他手上所拿的这个是不是他身上的衣服。他有机会可以杀死他，但是他没有杀他。那时扫罗王就觉得非常的忏悔后悔，就说不再去追他了。但是其实他后来又去追杀，那时候他就退兵了。大卫在这种情境之下写出诗篇57篇来，他为何能够这样写呢？我们来看他怎么去写的。在这边就告诉我们说，大卫他逃避扫罗追杀，在山洞里，他原来有机会可以杀，但是不愿意。在撒母耳记上的24章1至20节，我们自己回去看。所以大卫虽然在生活困顿或是惧怕痛苦之中，但是他仍然能够唱歌。我相信又能够用感恩的心这样弹琴唱歌赞美上帝。我相信在我们大家都很非常顺利的时候呢，你要我们赞美神没有问题，感谢神，神你的带领，神你的照顾，神你的赏识，
没有问题的。但是你发现到，好像不是的，这也不是，那也不是，我明明就没有做错，为什么受到这么多的挤压，这么多的迫害，这么多的冤枉的事在我身上呢？你能够赞美吗？为何能够赞美？大卫就给我们很好的学习。我们继续往下看，就能够发现到，原来他是用全心投靠跟求告的方式，在他的话语里面就这样来讲到的。而这个投靠的意思呢，在原文里面讲是一种避难、是庇护的那一种情形。我已经没有地方可以逃了，有谁能够帮助我？谁能够怎样？谁能够来保护我？所以他投靠意思就是说，我在避难的时候，在很危急的时候，我到神的面前来，这就是他原来投靠的意思在。而求告呢？求告英文讲说 cry out， 用大哭的方式，所以它是一种呼求，不是我只是为了某一件简单拜托你啦怎样？不，但是已经真的到绝望的时候，这样去做了一件事情也没有错，因为大卫就在那种情境之下，说到扫罗王在追杀你，你觉得很简单可以逃避吗？一个国家的王在追杀你，绝对不是那么简单的。我相信大卫那阵子非常的辛苦，还要防卫有人去告密，还要带着一大堆人，还要为了他们的吃。所以上次我们还刚好谈到这个亚比该的事情的时候，他只要为他的这好几百个人甚至上千人的饮食的问题，而引起的那些我们正在讲的那个沟通艺术里面所提到这个情形。大卫他整个情况其实是非常的危急的时候，他用的字眼就是这样，他全心的投靠，全心的求告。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情况是在怎样。圣经里面在57节里面讲到说，他们要吞我，怒骂我。57章的第3节这样说：那要吞我的人怒骂我的时候，他原来是在这种情形之下。再继续57章第4节又说：我的性命在狮子中间，我躺卧在性如烈火的世人当中，他们的牙齿是枪剑，他们的舌头是快刀。也就是说到这些人的欺侮在他的身上，不只是这样，他还为我的脚下设下罗网，压制我的心。这边所有的描述都是大卫所讲，是告诉我们说，我在这种情境之下，不要忘了，大卫他要去全心去投靠的时候，是在这种情境之下，也就是我们所谓做的那种最不好的这种状况之下，你还能够全心去靠神吗？你是不是都认为神已经离开你了？神啊，你在什么地方？你为什么没有帮助我？为什么没有照顾我？是这样的情形之下的时候，但是大卫他所做的事情怎样？他乃是依靠。为什么？一定有他的原因在，因为上帝的崇高。崇高你也可以当动词，也可以当名词。它英文名字叫 most high， 最高的地方，不是普通的高而已。上帝是非常崇高的，所以57章第7节说：愿上帝崇高过于诸天，荣耀高过全地。他被高举了。另外一个翻译说 be exalted， 就是被高举起来，然后被颂赞，被赞扬，因为他是好的部分而被颂扬，被高举起来。在57章第3节说：因为他必从天上施恩救我，也必向我发出慈爱和诚实。原来大卫就是有这样子的信心，而这信心是怎样？是用情的方式来祷告出来的。也就是说，他是用赞美的方式，他不是用祈求的方式。所以情的这个祷告里面，其实在告诉我们是这样：你要用以投靠跟求告为你的基础，有你的基础以后，你才有办法去做。你如果能够去赞美呢，你心里都已经觉得很不平衡了，你觉得好像你被放弃了，都没有人在关心着你的时候，你如何能够用赞美方式呢？你没有办法，除非你有一个非常有强烈的根基在里面。我心所依靠的是什么？我能够向他 cry out， 我能够向他呼求的是什么？当我对这个有确定的时候，我才有办法往下去走。所以，勤的祷告一个基础告诉我们，
你要有这样你要对你要去依靠的这个对象，你能够依靠他吗？你能够求告他吗？你能够求他庇护你吗？你能够求告他吗？他在这边57章第1节后段的时候就这样讲：我的心投靠你，我要投靠在你翅膀的荫下，等到灾害过去。继续讲说，我要求告至高的神，就是为我成全诸事的神。我们看到大卫他乃是借着琴的帮助，用颂赞的方式呢，他要来表明他需要神，他需要神，而这个神是他能够依靠的，也是他能够去求告的。那到底应该是怎样？要如何去做呢？在圣经里面，在和合本里面呢，后面写一个细拉，第6节最后一段写的细拉，然后再进到第7节。细拉意思就是暂停，安静心下来，然后再继续往下去。那个大卫他怎么讲呢？他就继续讲下去的是说：神啊，我心坚定，我心坚定，我要唱诗，我要歌颂。原来他是用坚定的方式，坚定对上帝有一个坚定的歌颂的方式来，所以我们这里讲说，琴的祷告，另外意思就是有一个坚定的决心在。57章第7节说：神啊，我的心坚定，我心坚定，我要唱诗，我要歌颂。接着他有行动出来说：我的灵，你当行起；琴瑟啊，你们当行起，我自己要及早行起。我们看到是他有这个，他的神是一个崇高的神，所以他能够非常的能够来投靠他，也能够求告他。而他如何去做呢？他用行动出来说：我的灵啊，你当行起来；我的琴瑟啊，你们当行起，为了要及早行起。就是我用赞美的方式来赞美。我的心坚定，我的心坚定，我要唱歌，我要歌颂。为什么他能呢？他自己在诗篇57篇也告诉我们，在接下去的第9节到第11节，这就是他的原因。他说：主啊，我要在万民中称谢你，在列邦中歌颂你，因为你的慈爱高及诸天，你的诚实达到穹苍。神啊，愿你崇高过于诸天，愿你的荣耀高过全地。为何大卫在困苦的时候，在被追杀到已经不行的时候呢，他还能够这么做呢？还能够去依靠他？因为他知道他的神是什么？是慈爱的神，是信实的神，而且是所有诸神中间最大的。他没有一个可以高过他的，所以他能够依靠的就是他，所以他才能够做这些种种的事情在。我们以前也讲过，当我们所相信的神是一个有权柄的神，他又是美善的神，他又是一个信实的神的时候，你到哪里去找啊？因为权柄代表没有人，他有无限的能力在；美善代表他是对你是好的；信实是他所说过的话，通通会实现。所以这本圣经告诉我们的东西，你都能够相信他。当你有这样的确据在的时候，你还有谁可以其他的可以相信呢？你还有什么可以惧怕呢？大卫就是这样明明这样子的来宣告他所相信就是这样。在旧约时代的时候，他还没有像我们有这么多的应许在我们身上，再加上还有主耶稣为我们流宝血的救赎的盼望在这个地方，他还没有这些嘞。我们现代人这些都有了，但是我们的信心有像他那样子吗？琴的祷告乃是在告诉我们应该怎样。琴的祷告告诉我们要全心的来依靠，我们要有坚定的来歌颂他。所以当我们也要利用这种琴的祷告的时候，其实是在告诉我们说，我们要决志说：我的灵啊，你当行起；琴瑟啊，你们当行起，我自己要及早行起。这边大卫很明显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在他很危急的时候，他写出这诗篇57篇，他没有讲说神啊你要怎么样，他只讲到他应该要怎么样，他所做的责任只是要怎样，要赞美神，要依靠神。我不必去问说神你要做什么，因为神你知道，你比我更知道我需要的是什么。神会做他自己的部分，都是神在等我们，不是我们在等神。
所以大卫非常的清楚，他就这样子的来做，用实际上的行动来写出这个诗篇来告诉我们。我不知道讲到这边，你会不会想到说，在马太福音第6章33节所告诉我们的，主耶稣告诉我们：你们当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你所需要的神就赏赐给你。你不要为明天忧虑，穿什么吃什么，因为神比你更知道你需要的是什么。一个是新约，一个是旧约，互相呼应的告诉我们。大卫他在危急的时候，他仍然用勤的方式来祷告、来敬拜，他采取的是颂赞的方式，因为他知道神知道他需要是什么。只是我自己呢，我有这样子的坚定的信心吗？我能够坚定，在我能够在需要呼求的时候，要寻求庇护的时候，我能够去想到是神吗？为何呢？因为他是崇高的，他是高过所有的诸天的，他的荣耀呢也是达到这样，也是高过全地的。你有这样子坚定的信心吗？所以我们应该常常要去操练。操练不是操练我要祈求什么，而是操练说我如何要能够来颂赞神呢？所以这边问说，你请思考下面这个问题：我要在什么事上来全心求靠神呢？我要如何全心的来称颂敬拜神呢？我现在要全心来称颂敬拜神的时候，我用3句话来称颂他。你要用哪3句呢？也就是说，你知道神的属性是什么吗？你将神的属性拿出来讲的时候，你就是在确认我们所相信的神就是这样。不管他是怜悯的，你想到是怜悯的，是美善的，是尊贵，是有权柄的，是信实的，是你可以想他的神的属性是这么样子，都美好的这部分在，你不用去管你到底神要做什么，你要是对神的属性再一次的确认。我们盼望呢，我们这个礼拜呢回去思考就是说，你觉得你可以用怎样的3句话，你能够来称颂、敬拜跟祷告呢？完的时候呢，你就可以说：神啊，愿你崇高过于诸天，愿你的荣耀高过全地。勤的祷告乃是告诉我们，不是用需求，不是用祈求的方式。下次我们会讲到有关香炉的祷告，那是属于祈求的祷告。而勤的祷告呢，在大卫这种危急，他也不是用这个方式，用香炉的祷告，他是用勤的祷告方式。他是一个合神心意的人，他非常清楚神所希望的是什么，因为神知道我们缺乏是什么，他一定会帮助我们。但是我们有没有能够将我们那种敬虔的心，我们依靠的心能够展现出来呢？大卫所显示给我们看的就是用勤的祷告，乃是一个全心投靠、坚定称颂的方式。愿这样的方式能够成为我们的帮助。这些礼拜我们小组里面呢，也要我们去思考说57章，你们诗篇57章，你有什么样子的感动？然后大卫在什么情况下，在什么状况之下称颂神？我们呢？我们是比较容易称颂呢，还是比较不容易称颂？我们常常用这3句话，或是更多，你想到5句、10句都没有关系，能够常常成为你在跟神祷告中间应该用称颂、用勤的祷告，就能够成为我们跟神之间能够美好的帮助。我们同心来祷告。父神，我们感谢你，因为你让我们有这样的权柄，能够透过敬拜、透过祷告，跟神能够连结在一起，能够来建立美好的关系。我们也从圣经里面的教导告诉我们，我们要凡事感恩，不住的祷告。告诉我们，不是在我们顺利的时候才是这样，而是在不顺利的时候，我们还是要献上感恩。就像大卫，他在状况非常对他不利的时候，他仍然用勤的祷告，因为他全心的依靠，然后全心的来称颂主，因为他心中有这样子的确定。让我们要说：我的心坚定，我的心坚定，因为我们所相信的神乃是一个崇高的神。我们愿你的崇高能够高过诸天，你的荣耀能够高过全地。愿我们都用这样敬虔的心到主你的面前来与主沟通，来向主献上我们的敬拜祷告。
献上我们的感恩祈求祷告。我们这时候要用主耶稣基督告诉我们的主祷文一起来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